敬山是茶圣驻京之地，日本茶道之源。千年敬山文化让禅与茶有了不解之缘。走进简易站酒店，清香的敬山茶和鲜虾在滚油中相遇。茶香和鲜味瞬间锁住。四林水库包头鱼鲜明在外，配上自磨老豆腐，大火收汁。手打20分钟的肉圆，外脆里嫩，汁满肉弹。吃了腱角笋，有着对身体强健的祈愿。最后来上一口记忆中外婆做的南瓜饼，是传承，更是想念。这一桌年味，便是敬山好味道。